使用电动窗的时候，因为大部分我们车门会有异音的问题，所以我们使用电动窗润滑剂可以有效的解决这些异音。然后电动窗润滑剂啊，它其实等一下你直接喷进去，是可以喷到轨道。那这个产品是属于干式的，哦，干式的，对，所以我很肆无忌惮的一直喷。哦，一直喷。对这个干式是有什么讲的？它喷的是就会外面看不出来油油的吗？还是对，干了它会以后就很快的挥发。很快的挥发，然后存留就是矽利康的东西润滑它的界面。对，橡胶皮件。不是像说喷个油进去。哦，它其实像这种干式的就比较不会那么油腻，但是它是用矽利康，所以它可以强化那个橡胶的活性，不造成那个塑件的一个叽叽叫的声音。不过我看这是在做这些处理的时候，都是直接把这些喷剂就直接喷在我的布品上面嘛。是可以。像以前大家会说喷在布上面再去擦哈。对，好像这个都可以直接做。因为这是一种，这叫润滑剂。它不像清洁剂的部分，可能我们要闪避，就是先要试试看。对。所以单一在我们的橡胶的部分是可以就用你桌上这一罐。对，像这种橡胶保护剂啊，像以这一瓶来说好了，其实它不只是电动窗用，它甚至我们的那个六角锁，这门扣锁如果松紧，就是太硬，就也可以喷。还有我们的座椅的那个滑轨。好，其实它都可以喷。其实它存在了一些润滑的一个效果。对，你刚刚讲说它干了之后会有什么的颗粒？会有白色的颗粒。会有白色的颗粒，这是什么成分？矽利康的矽利康，所以它直接会做相关的一个润滑啊，相关的这个磨合之间的一个润滑的东西。是。OK， 好了，我们看到这边除了这一罐之外，还有在其他的布品的部分都是一样，其实它都是塑件保护剂。那其实消费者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说它可以使用的范围有哪些。其实不只是一瓶的橡胶的电动门的保护剂而已。OK， 当然我们最后来介绍就是我们自汉拥有这个插液晶萤幕的东西。是。液晶萤幕也需要保养嘛？对不对？好，我们这些相关的一些像液晶萤幕的部分啊，其实强力的推荐大家用这样的一个生化科技的酵素的一个保护剂，因为它的使用方式就可以直接喷洒在液晶萤幕上或者核桃木上面，然后大概过15秒左右，你就可以用细布把它擦拭。因为它是用生物来去分解油质和油污，所以你可以很容易的去把它擦拭起来。所以我们这边是一个液晶萤幕嘛？是，它上面有很多的油脂油脂。然后呢，我看我们也可以直接，这个就需要喷到布上面。那这是我怕量太多所以不好拍摄，但事实上可以直接喷洒。直接可以喷得上。可以直接喷洒。